身上没有任何伤疤或者胎记，刚头找了好久，才在你的牙齿里找到你的开关，并替你重新开机。他们是不是经常找理由带你去看牙医？那个牙医是不是也知道你的事情？那个牙医是谁？他是不是知道怎么救你？牙医是我舅舅。那你舅舅在哪里？或者说，牙医诊所在哪里？我舅舅，他是不会知道怎么救我们的，连我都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我舅舅怎么可能知道？你到底是谁？我是这个世界上你唯一的同类。So 002，你把我带到这里来干嘛？我要找你的设计者夏老师和袁老师，只有他们才能救我，以及你。我们的电量消耗很严重，如果不及时充电，像你这样在大街上闲逛是很危险的。不要胡说八道，我明明是人，哪里是什么？你现在跟我一样，都是超少年。超少年。你看，我没有骗你吧？你会发现你视力变好，步伐变轻盈，力量变大，思考东西也只需要1秒钟。刚才帮你充电的时候，我把你的阈值调高了，很快你就会习惯，并且爱上这股强大的力量。这股强大的力量可以让我们和在乎的人去做任何事情。你也有在乎的人？就是你啊！我不是说过了吗？你是这个世界上我唯一的同类，我们2个是最聪明、最厉害的 AI。我不是 AI， 我是人。你不是早就知道了吗？你身体里暴露出来的线，我已经帮你接回去了，暂时不用担心漏电的危险。只要我们解除了身体里的 Anti-Mosimo Program 的限制，我们就可以去做任何事情。我不要。为什么？你刚才不是体验过当超少年的感觉了吗？那种强大的力量，可以让我们离开这些讨厌我们的人。我是人，不是 AI。我有自己的家人，我也不要跟你一样。